啊，语言摆在第二啊。我们这一生当中，亲身看到的就很多，语言非常殊胜，神根没有，啊，还是不能完成。也看到过的，一生当中没有遇到语言，真的，命中之后啊，才遇到语言，哎。他居然能完成，那这是什么呢？善根深厚啊！过去生中生生世世学佛，这一生呢，没有缘接触到佛，或者听信人家说佛教是迷信，不愿意接触，临终的时候家亲眷属，来超度他。我们这个协会，胡居士的母亲就是临终之后超度的，这是我们亲眼看到的，不可思议。他母亲一生没接触过佛，他自己虽然学佛呢，还好家里不反对，家里人不跟他一起学，个人搞个人。他母亲死了之后，在这个善果林给他做超度的佛事，那他的这个林呢，附在一个女孩子身上，说出他家庭状况，讲的一点不错，这胡居士很相信，真的是他母亲来了。他就问大家，你们为什么对我这么好？两三百人日夜不断地给他念佛回向，你们为什么对我这么好？对，是不是因为我女儿学佛？他个性很强啊，如果说因为女儿他不愿意接受啊。我们都说的是，你自己有善根呢，有福德了，所以感到这种缘分呢，他就很高兴。他就问佛教是什么？我们这有一位法师给他讲解，给他说明，劝导他忏悔业障，求生净土。他真的把他搞懂了，搞明白了，就要求听经，听这个地藏经，所以我们就把他那个时候，灵柩前面呢放一个电视机，播讲地藏经的录像带。这差不多就是将有好像有两三个星期没消息了。过了两三个星期之后啊，他又附身又来说了。那今天晚了。最后一天放三十七念。三十七念附完之后最后附身告诉大家。佛来接引。他到极乐世界了，下品众生所以这一段故事啊，胡居士写得很清楚我们这一篇戒缘的书架上都有这是一个很好的例子是真的不是假的是过去式的善根善根非常深厚总是在临终一念呢，错了念头，没去得了。这一生在中阴得度。49天，给他这个念佛诵经49天呢，他真的得度了。这个感应不可思议
下面一个问题，他说临终啊，临命终时，如果魔现释迦牟尼佛来接引，如何辨别与阿弥陀佛不同之处？是以阿弥陀佛手中的莲花为准吗？这个不一定，在这个时候你不要怀疑。临命终时看到自己会很清楚。啊，如果你有这些问题存在的时候，恐怕到临命终时你也想不起来。啊，有这些状况的时候，那你的神智非常清楚，你还有这么多妄想，你肯定不能往生。啊，所以这些念头最好现在就要把它断掉。啊，魔会现其他的佛身，不能现本尊。啊，你一生念阿弥陀佛，魔不敢现阿弥陀佛身。啊，现阿弥陀佛身，那冒充那是有罪，护法神不答应。啊，有护法神，他现别的身来诱惑你的时候，护法神不管。啊，那你自己愿意上当，那就吃亏了。啊，所以不能有这些疑惑，啊，相信阿弥陀佛来接引。啊，现在有这些念头，这个不是好念头，都造成自己临终的障碍。啊，今天时间到了。后面还有八个问题，留在下一次解答。